好嘞，各位朋友，我现在人在这个圆山花博旁边哦，刚刚才穿过中山桥哦进来这样子。那我现在还没上线哦，不过我打算呢就是先他们暂停一下啊。哦，哎、哦，已经开始了吗？现在应该还没吧，明天才会有活动哦。那明天我会来这边参加一个活动，香菜市集，呵呵，因为我非常非常喜欢吃香菜。哦，啊，明天有这个香菜市集啊，哦，就是有各种各样香菜啊、的这个食物，还有饮料，哦，这样子，所以明天我会来参加一下，这样，哦，来这边消费一下，所以明天我就不会跑，明天我会放假，然后这样放我自己的假。那为什么我赶这个明天那个好好的放假呢？是因为，没错，我来跟大家开讲，哦，这样子。好，看一下我的这个。周末的烫奖，没错，我降烫啊，上礼拜80，然后这礼拜只剩50，哇，真的是看得非常开心啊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我会非常努力的、小心的守住这个50烫，不要再让它再跑上去了哦，不然呢、哦、又要跑不动了，是吧？跑不动又要想办法降烫奖哦，这样。那50烫呢，其实妥善分配，其实一天再跑个十几趟，大概就 OK 了。不过我是这样想啊，哦，这个我就把它拆四天啊，是不太好，我应该拆三天。为什么？因为四天有一天我可能会要休假，比如说修理脚踏车什么的啦、啊，等等等这样。那拆三天，一天就跑个17趟，差不多啊，这样。也就是说，今天我的业绩就17趟啦。当然也有可能礼拜五嘛，因为今天是礼拜五哈，这样业绩可能会有点差这样。那所以今天少一点没关系，但是。就是礼拜天跟礼拜一就要跑多一点哦，大概是这样一个概念这样。那今年的小烫奖呢有点惨哦，这样完成一趟可以拿到3块钱。各位朋友，我说真的，这个真的是太糟糕了，这真的不行哦，这样子。所以我真的是觉得，这我真的觉得不太 OK 哦。刚刚我那沙声有够大声的，跟我有的比啊。吓我一跳，我想说发生什么事情。好，那这今天的小烫奖跑一趟3块钱，这实在是不行啊，哦，所以呢也没关系哦，反正我的那个心态就是哦，就挑单哦，今天就好好的挑。因为今天虽然希望能够跑到17趟啊，但是因为不是下雨，也不太可能冲那种就是什么什么啊，叠二叠三的单啦，啊，我觉得那个可能性是非常的低啦，哦，叠二还有可能，叠到三不太可能，那个下雨天才有机会的。所以我今天我就尽量挑单，挑价钱也是不错的哈，哦，这样哦，能够达到17趟，当然就是完美啊，达不到没关系，我六跟一哦，我在努力的去达成它哦，这样子。但是希望今天这个收入就要高一些，所以我今天挑单应该都是价钱会性价比比较好的啦，哦。不要说什么这个5公里41块钱、45块钱，等等等之类的哦，这种奇怪的单我就直接放弃哦，这样。好了 ，OK， 哎，欸，我还没上线，我讲那么多我还没上线，哎呦，忘记了。你看，好上线，哟，我要干嘛？哎，我要自拍。好了，那我先处理啦。啊，各位朋友，我现在在忠孝东路一段上面哈，然后呢，我刚刚呢被系统骗了，被系统讹诈。我刚刚一个没有看清楚，然后我就接了一单哦，这样就是这一单要送到三重去，哇，超机车的，啊，哇塞，然后这单是3.1公里，我刚接的时候系统跟我讲2公里多而已啊，各位哦，哇，系统真的会诈骗啊，太夸张了，哇，完蛋了，我这单去哈，一定会空车回来。算了，接着就送吧。好了，各位朋友，我现在人在三重的这个昌什么街，昌隆街。我现在已经下线了哈，因为我完全不想要接到三重的单。刚那张单真的被系统骗了，哦，真的是没有。其实我自己也有错啦，因为我第二张单呢，我没有看清楚，我只看到2点多公里。哦，然后我就很开心的赶快把它按下去，没想到它是加总哦，就是它好像有点像是
哎，其实也不知道那个系统怎么计算的，反正呢，刚刚大家有看到系统就是其实是三公里的单哦，这样就是系统跟我报2点多公里哦，哇，真的是很夸张啊，这样。那我现在要回台北哦，我回台北再上线哦，但是我现在在研究我要怎么回去，所以我待会应该会开 Google 地图哦，这样。现在是7点。哦，那我到目前为止我才送了9单，啊，然后被带到3重来，哎，真的是很冤枉啊！这边有捷运啊，机场线，哎，这边有机场线的，啊，也没，其实也没有什么意义，因为脚踏车也不能上去。好了好了，算了算了算了，我要研究 Google 地图了。好，各位朋友，目前在重庆北路跟这个南京西，民生西的交叉口哦，那进这个宁夏夜市哈、哦，现在是8点半，啊，8点38分，到现在我只跑了14趟，啊，那因为今天呢，就是有一趟被拉到3重去哦，就浪费了大概差不多20几分钟、30分钟吧，这样子，不过也没办法啦，这因为自己的问题嘛，没有看清楚，给它按下去。哦，不过这个我也被系统骗了一下啊、哦，明明3点多公里啊，3点1公里，系统跟我讲2点多公里，不过算了，有时候这系统就有给你出一些毛病这样。我现在刚把手中一单哈、哦，最后一单把它送到旁边去，第14单这样。啊，现在就是等等看哈、哦，现在是8点39分了这样。我讲，也快9点啦、啊。好了，就等等看了，等等看了，这样子。其实我是预设今天希望能够跑17趟了，不过跑不到也没有关系，我就礼拜天、礼拜一哈、哦，因为我礼拜六明天有事哈、哦，明天要去这个香菜市集哈、哦，这样子，所以就放假。那礼拜天、礼拜一再努力的跑，其实也是可以啦，这样，因为我现在是50趟嘛。哦，我这次这个周间趟是50趟哈、哦，这样。那怎么会有这个奇奇怪怪的东西？哦，我晚上有小趟讲跑一些，那我50趟已经跑了14趟吼，所以我剩36趟啊，36趟把它平均分到2天去，其实也是应该算是 OK 啦，算是轻松啦吼，这样子，没关系，反正我就等等看好了啦，这样。8点40分，其实我已经等了10分钟了，都没单。哦，因为我刚才等单的时候，我还去买了这个凤梨酥哦，这间凤梨酥它可以单买一颗28块钱这样。哦，那每次经过我都想买，但每一次都忘记哦这样。我就买了2个半月梅的，跟2个原味的哦这样。那就在重庆北路2段前面一点点而已。哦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就在那个红绿灯那边，那里是重庆北路2段，好像73巷，对，没有错，73巷的巷子口，哦，就在前面那边。哦，那大家有经过也可以去买啊，这样，因为这间就是纯手工的，而且又烤得很香哦，这样，那我就给他买了这样。那我就好吧，断单10分钟，算了，我回家好了，反正也快9点了。那下线，今天就这样子好了，今天就跑个14趟就算了。